你家孩子主要什么症状呢？我家孩子主要就是晚上咳，半夜的时候老是起来咳嗽，然后经常流鼻涕，有时候还会哼哼哼的哼两声。这种情况多久了？持续了差不多大半个月了，就是感觉他那个痰一直咳不出来。好的，你这很有可能是个鼻后滴漏引起来的咳嗽嘞。晚上跟早上咳嗽为主，一躺下去咳得严重，然后鼻涕往外面流到喉咙这个地方引起的咳嗽。这种情况下，你吃消炎药是没有用的，咳嗽不在肺上面。怎么去给他治疗呀？你咳嗽的原因就是因为那个鼻涕往后面流到喉咙这个地方，然后一刺激喉咙或者躺下去，就引起个刺激性咳嗽，尖风咳、躺下去咳为主，一般是过敏性鼻炎或者鼻窦炎所导致的，这跟小朋友体质有很大的关系。一般脾胃功能比较虚弱的孩子就会容易得鼻窦炎或者鼻炎，所以一到晚上的时候就会引起咳嗽，它是体质的问题。你这段时间就给他调脾胃，要吃那种温性的药，把那个体质调好，把寒湿排出来，让它减少那个感冒的次数，它就不会容易发作了。那鼻炎好了之后，咳嗽就会好吗？你肯定呢，你鼻炎好了之后，你就不会产生鼻后滴漏这种症状了，就不会有东西刺激喉咙，就不会引起咳嗽啊。